台北市長蔣萬安想要連任，不過即馬民進黨早起市議員開記者會批評伊這個市長的交通政策完全攏無全盤的規劃。另外，蔣萬安即馬佇新加坡的訪問，準備要領這個省市長，綠營嘛咧講哎呦，你攏佇咧掛稻尾啦，全部攏是過去市長做的代誌，全部算佇你的頭殼頂。蔣萬安嘛有說明伊講台北市今仔遮成功，又特別感謝過去所有市長的功勞。伊嘛講伊家己會繼續打拼。人本交通口號喊喊，不能解決交通問題，不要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一張相片指證，民進黨台北市議員和參選人提出各自選舉案例，講敢若1999市民專線定情就超過1200件，其中有真濟更加是北市的市民卡。實際來到現場，人行道的標線遇到變電箱時是往外拓寬，不過遇到舊衣回收箱時卻是直接變窄。這是台北市大安區通化街附近夜市仔，平常時仔人甲車都攏真濟，而且若民眾行路不安全。那標線型人行道它其實跟實體人行道是一樣的，所以或者是直接開上去都會一樣，按照交通道路管理處罰條例來受罰。針對個案部分，交通局都有掌握，也非常的重視，後續會持續來跟地方溝通。滾動檢討。面對民進黨這期，蔣萬安用行動證明政績，昨暝去到新加坡領李光耀世界省市長，不過市府的新聞個引起批評。文中講到大巨蛋經濟，市囡仔政績去 AI 政績，不過對照李光耀世界省市長官方網站，俄羅斯北市市長登記累積，嘛列出選行公園、參與小預算、U-Bike 系統等等的項目，把這整個光榮都加注在自己的身上。但是我們都知道，這種割到尾的行為，我覺得吃相真的實在是不好看啦。市政一定是一棒接一棒，我特別感謝歷任的市長、市府團隊，也會在這樣的基礎之上繼續努力，讓台北不斷的進步。非交通議題到出訪領獎，民進黨頂北市府都算蔣萬安繼續強調專注市政，不過兩邊嘛是同款搭白線。